一般上顾客都误解了，洗衣机其实都要定期的保养，而不是它的洗衣机越洗是越干净。其实并非是这样子。前置性洗衣机的话，如果你用错了肥皂，这种都要用低泡沫的。一般上如果用错肥皂的话，它们都会残留在这个抽屉里面，里面的洞口其实它有时都会因为水压过低，会有一些残留在里面，所以我们通常都会建议顾客用一些刷子把里面清洗干净。下面这边它是一个排水的地方，有时你的洗衣机它的水没有办法正常的排出。我们通常都要从这里取出这个 filter， 如果看到里面有一些污垢，就把它清洗干净。在洞口里面，有时会有一些比较常见的，比如塑胶啊、hairpin 或者是银角，都会塞在里面，导致那个排水马达无法正常操作。这台洗衣机外表看起来它是很干净，其实它的污垢全部都在里面。我一把这边拉出来，你可以看到这些都是那些残留下来的污垢。有些顾客以为放更多的肥皂，其实会把那个污垢给排出，其实这会造成洗衣机产生更多的污垢在里面，而没有办法正常的排出，所以里面的污垢可能甚至比马桶来得更脏。这些都是洗衣机所长期存下来的这些污垢，如果没有定期处理的话，这些都会长满了细菌啊。我们都会用清水或一些药水把它清洗干净。顾客得要用一些药水，然后给它自然的在里面转。洗衣机有一个程序给你做一个 top clean function， 所以你只要倒适量的那个漂白剂，它就可以帮你把里面的污垢给排出来。在这个冠病期间，当然我们也比较灌输就是hygiene，就是个人卫生。所以一般上个人卫生的话，如果洗衣机本身里面也是很多污垢的话，当然对我们的健康都会造成影响。